我回来啦。是吗？饿了吧？我现在给你泡饭吃，你先去把书包换下，这样不累吗？爸，我想问你个问题。什么事啊？还吞吞吐吐的，问吧。如果我得了100分，你会给什么作为奖励啊？你要是得了100分，我每顿饭都给你弄个鸡腿吃。哇，真的吗？那这次先给我加半个鸡腿吧，加半个鸡腿吧。我刚得了个50分呢。我操！好嗨哟！